我在湖南农村发现一个巨好吃的东西，这玩意也是神奇，只要下雨天才有，估计80%或到90%的湖南人都没吃过这东西，就长在这种沙子地上。啊哈哈！你们看一下，有几个人认识这玩意的？一片一片的。哇，好大一朵！这地上密密麻麻，一个字就是过瘾。兄弟们，不到3分钟啊！我刚刚上山，不到3分钟，然后就够吃一餐了，就那么多了，够了，太多了。这上了山就回不去了，给你们看一眼。你看这里哦，这里，然后还有这里，这一片一片密密麻麻。这简直是密集恐惧症，就不用看了。我靠，这么多，像这种我都不要，太薄了，我要那种肥一点的。就这10分钟，就捡了这起码有3-4斤，这玩意有点重称。现在算了，我这个沙子边上这荒地里全都是，赶紧回去吧，我怕等一下我舍不得走了。算了，就这么多了，就这么多足够吃了。这玩意真的捡可能只要几分钟，但是洗呀可能要1个小时。总有一条蜿蜒在童话镇里七彩的河，沾染魔法的乖张气息，却又在爱里曲折，川流不息。兄弟们，做出来了啊！哈哈，好多年没吃过这玩意了。哦，软软糯糯，非常好吃啊！没尝过这种地皮菜的，强烈建议你们尝一尝。啊！嗯。